嗨，大家好，我是台湾童星创意行动协会 DFC 台湾的常宁。嗨，大家好，我是中立国中的李雅琪老师。那我们这一系列影片呢，将为大家开箱我们研发历时一年的这套教材。那我们的教材叫做《教科书当中没有告诉你的永续目标》。那这套教材呢，其实结合我们的学科以及联合国永续目标所制定的教师手册。那到底什么是联合国的永续目标呢？其实联合国永续目标总共有17项，那17项中呢，其他包含了消除贫穷、优质教育跟健康福祉等等。那其实联合国呢更强调是永续目标应该落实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而教育呢其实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因为教育是赋权，我们希望透过教育可以让学生学习性别平等，人人获得优质的工作，以及可以改变我们的生产跟消费等生活习惯。而老师呢，就扮演了我们很重要的角色，因为我们希望啊，所有的教育工作者都能带给学生不同的启发以及生活经验。那也透过这样子的历程呢，可以让我们的地球以及未来有更独特的影响力。经济合作发展组织OECD 跟台湾的108课纲，它事实上都非常强调说，如果要培养孩子们的素养，事实上要让他们去面对真实的社会。那 OECD 还要更进一步的指出说，如果要让孩子面对真实的社会，事实上呢，他们很重要一个部分就是要去面对联合国永续发展的17项目标 SDGs。那我很喜欢使用 SDGs 作为一个触发的媒介，或者是作为一个目标，用DFC 它的学习法作为框架，让孩子们可以在课堂上很自然的，比较不那么严肃的，然后呢去回应联合国的17项永续发展目标，然后可以让孩子们从国际视野，然后慢慢的发展到在地的行动。所以我们期待透过这份教材来回应我们协会的愿景，愿每一位孩子在每一所学校都能发酵出主导自己未来的能力。而这项愿景其实也回应了联合国期待我们下一代的孩子可以在面对我们的世界跟我们的社会正在面临的挑战及困难当中呢，他们可以真实的成为重要的实践者，发挥他们的影响力，开创新的视野。同时啊，他们如果能行动就更好了，因为我们就将有一个更好及更有序的未来。我们期待透过这一套教材，让中小学的老师能将 SDGs 带入我们的教学现场当中，且透过 DFC 的学习法，能让孩子将我们的永续目标以及学科作为一个结合，那且找到我们生活中行动的切入点。这套教材总共有三册，一共有17项的目标，那分别我们分成了社会进步、地方共融以及环境保卫，每一册我们都提供了5个永续的目标，以作为 DFC 的教学法的简易的课程设计。我们期待透过这套教材，能让老师与孩子当作一段前导、一段引言，并且让老师跟孩子对永续目标能有更深入的认识以及好奇。这套教材一共有5个亮点，第一个亮点是，我们的教材设计都以学生的自身经验出发来结合我们的永续目标，而第二个亮点就以我们的 SDGs 4优质教育来举例。我们在每一套教材当中都为老师准备了丰富的网络资源，以减少老师的备课时间。就例如在这当中，我们会看到了有大抓洲教育协会所提供的教学资源，以及绘本《我为什么要上学》这样子的读物，可以提供老师们在课堂中使用。第三个亮点是我们每一册里面呢，也都有不同结合的科目学习目标，包含了在第四个单元里面，我们有着综合领域科目，以及我们的教育议题的融入，包含了创新教育在里面。在这里面，我们全部都套用了 DFC 学习法的4个步骤：感受、想象、实践以及分享。特别我们第5个亮点也就在我们的实践的历程当中，我们希望透过实践的历程，也与老师跟孩子分享一个
过去 DFC 挑战其他学生所做过的故事。透过其他人的故事，或许我们也可以来看看针对这个议题我们还可以怎么样子行动。每一册我们将提供一个完整的教学指引给老师，老师可依据个人的需求、学生的学习年段以及课时来安排您的课程活动以及提问设计。在这里我们想邀请老师都可以以开放的心胸与孩子一同去探索现在全球正在面临到的问题以及挑战。此册为第一册社会进步，在我们的中小学的学习目标阶段当中呢，我们期待孩子可以在这历程当中学习到自我与其他人的差异，同时在历程当中让孩子学习到尊重，以去了解跟同理。我们希望每一个人在这社会上都能获得更友善的对待。此册包含了 SDGs 1-5，里面有着消除贫穷、消除饥饿、良好的健康与福祉、优质教育以及性别平等。我们今天很开心可以邀请到了桃园中立国中的李雅琪老师为大家示范 SDGs 4优质教育。好，那我想要先请问雅琪老师，目前现在学生的年级，我目前任教就是国中生，然后七八九年级都有。老师预计会如何透过我们的这套教材跟目前任教的学生作为一个互动呢？因为 DFC 它的学习框架基本上是四个步骤，感受、想象、实践、分享。那我其实很喜欢我们这套教材当中它的感受的部分啊，它有很多的提问。那这些透过这些提问啊，可以让孩子们去发想，比如说在优质教育的部分，它会从让孩子们从独立这件事情开始去思考。那在他思考这些问题的时候，我很喜欢让孩子用曼陀罗创意思考法，然后呢可以让他把主题写在中间，然后慢慢去发散他的 各个问题的答案。那藉由这些问题的答案呢，就是开始去想象他想要的，比如说独立的自己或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模样，然后接下来他如果要成为一个独立的自己，那么呢他可以做到哪些事情。那如果他的心中有一幅画面，然后去想象他未来想要做的事情，然后再慢慢开始规划说我要成为独立的自己，我要做到哪些项目。那林思考海恩，像我们这个地方还有协助我们有一些小知识的补充，林思考海恩他提到有八项独立的能力。那其实当你在想象就是说这八项独立的能力你是否有符合的部分，或者是有哪些你还不符合部分的话，你可以怎么样去做。那横亘在你跟这些能力之间的问题或者是困难到底是什么，然后我们可以开始想办法去解决，然后就开始进行到实践的部分。那实践的部分我很喜欢让孩子们就是开始去查询一些资料，就是可以怎么做，然后查询完资料之后呢，再看看自己想要怎么样去改变这些别人的方法适用在自己的身上可能是不见得是美好的或是完美的，那自己可以怎样去改变。然后最后呢，如果自己的这个历程他觉得是一个很值得的一个历程，他就可以分享给大家。那想要延伸再跟老师提问一下，因为老师有提到说，在我们的教材设计当中啊，其实有许多的提问的设计，那老师会如何透过我们提问的设计去引导学生进行更进一步的讨论跟发想呢？因为像比如说这个优质教育这个部分，然后一开始呢1-3题它的题目都是跟独立相关的。那我觉得就不管是从国小、国中到高中，这个提问其实都是很重要的。可能孩子们在不同的阶段，他对于独立他的认知是不一样的，所以他的思考的历程也会不一样。但是呢，他每个阶段他的想法不一样，他会调整自己的可以适应的步伐。从这个部分开始，他可以展现孩子开启一下自己跟自己的对话。5-6题之后，他开始呢会讲到说跟同学之间的互动，然后跟其他人之间人际的关系跟交往。那这个部分呢，就从自己开始，那推展到跟别人之间，跟他人的互动跟对话。
所以呢，从自己到推展到其他人，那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好的自我认识的一个历程，认识心目中的自己，认识他人眼中的自己，然后自己怎么样去面对这个社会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些题目其实就是很适合来让孩子们去对他自己的人生去做思考。那在我们的教材当中呢，其实有一块叫做行动金句。那老师觉得行动金句当中它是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那它可以如何帮助孩子就是化知道为做到这样子？其实这个行动金句啊，在我是以优质教育作为例子，它是说如何协助觉得上学对未来没有帮助的人克服找不到学习的意义的困难，让他们可以因为上学感到痛苦的时候，能够从不同的事件当中找到学习的机会。那我要讲的是，因为我任教的是国中生，那其实我常常会在课堂上问说，你的梦想是什么？但是很多孩子其实在这个阶段，他是不太了解自己的梦想到底是什么的，所以一开始问的时候，他们其实都答不太出来。但是他们这个阶段，他们要应付很多的考试，然后呢，他们会有很多的，比如说来自师长或者是家长的压力，那他们会觉得或多或少都会对于学习这件事情感到说有压力、痛苦或者是困惑，这在国中生是很常见的。所以呢，带他们去认识自己，比如说。我觉得他这样子的痛苦大部分是来自于说我为什么要读书，可是你为什么要读书，当然就是为了要成为一个更美好的自己。所以呢，要去发展去带他们去发想自己以后的梦想到底是什么。然后如果你可以把你的梦想慢慢的描绘出一个轮廓之后，你会开始想说，我要为了要达到这个梦想，我必须要付出什么样子的努力。那我今天比如说我想要担任的比如说是药剂师，那我就会让孩子们去找比如说大学药剂师相关的这个科系，他录取的分数是多少，然后呢再慢慢的看一下现在自己跟这个大学录取的科系的这些比较重要的科目，那你有没有达到就是这些是你擅长的部分吗？那如果不是的话，他就会开始省思那可能我现在哪些科目我的数学可能要再努力一下。那其实就是透过这个过程当中，他会认识到说，原来我跟我自己的梦想是有差距的，然后我会让其他的同学，就是这时候是其他同学可以分享的时候，分享说他们擅长的科目，比如说擅长数学的同学，他就会出来说那他是怎么样子来练习数学的，让自己的数学成绩变好。那么我就会让这个比如说他数学是弱科的孩子去听其他同学的分享，然后慢慢的去找到自己的方法，然后让自己慢慢的进步。那我其实都会让他们做，如果他们有需要做弱科加强的话，我会让他们每一次段考都为自己定定一个目标。那其实小孩他们都会想要定定一个就是说自己可以达到目标，说进步个一两分，那我觉得都不错，因为那目标是他自己定定的。对。然后呢，我就会，如果他们达到目标的话，我会给他们一些鼓励，然后他们就会很开心。所以我觉得就是，透过这个历程当中，他们可以慢慢去发想他们想要做的是什么，也会比较心甘情愿，然后会面对课业的时候还会比较开心，就是不会觉得有那么多压力，因为那是他想要追求梦想的历程当中，他要好好去努力的一件事情。了解。那我想要请问老师，就是老师分享是 SDGs 4优质教育这一块嘛，那它所延伸的子议题还可以往哪些面向发展呢？因为108课纲啊，它是有弹性课程的部分，那这个弹性课程啊，是可以是老师们为孩子们设计的。那其实我觉得如果孩子们可以为自己设计一堂很有意思的课也很不错，就是说自己的课程自己来设计。那我的做法是让孩子们，他是从日常生活当中开始做记录，然后呢找出他自己真的很感兴趣的事情，那很感兴趣的事情，然后他很想要让其他人也跟他一起就是投入在他感兴趣的事情当中。然后呢他可以设计一个课程，那这个课程呢他自己设计学习单，或者是如果有校外教学也可以带大家一起去。那像我去年带孩子们做这个DFC 的挑战，题目叫做教育让我们成为我们想要的那个自己。那孩子们因为他想要什么样子成为什么样子的人，他就开始去发想，
然后有人重视的是社会议题，比如说像是新冠肺炎，然后他就会去调查世界各国的跟新冠肺炎相关的一些很重要的一些议题跟事项。然后呢，他也会设计学习单。那有人他关心的是澳洲的森林大火，然后呢，他就想说他去访问消防局。那有些人他关心的是地球的永续发展，所以呢，他就想要去净滩。那所以呢，他就设计了这些课程。我觉得他很有意思的是，今天我设计的课程，我邀请同学跟我一起来成长。那他对于设计课程的同学而言，他会觉得说，不只是我，然后我还把我的理念分享给其他人知道。我设计的课程其实是很有意义、很有意思的。我成长了，我周围的人也跟我一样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两个子议题，我都觉得还蛮不错的。好，那雅琪老师，我们这边呢就想要替我们正在收看影片的观众呢想要问您一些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就是想请问老师，是如何引导学生从看似很大的永续发展目标，然后可以迁移到就是孩子们日常生活中的议题，并且带他们去行动这样子。联合国的永续发展目标啊，其实看起来是还蛮庞大的。但是我喜欢让孩子们做 DFC 的时候，是从日常生活当中的问题开始切入，然后让他们观察说他生活当中校园生活、家庭生活，或者是说他在新闻媒体当中他看到的一些问题，然后生活当中遇到的问题，然后他开始去思考这些问题是不是很重要的。那其实这些重要问题，他因为他就是面对真实社会所需要面对的问题，所以他都可以结合到联合国的永续发展目标。那所以其实这些目标没有那么的遥远。那从生活当中去发想，然后再慢慢结合到比如说台湾这个社会面对这个议题，比如说像我今天有带孩子们做的是新住民议题。那他们为什么会做这个议题呢？是因为他们看到同学是从越南来的，然后呢，这个同学他并不是一般的新住民之子，他是新住民，他是18岁，他才从越南过来。可是他18岁，他才念国中，是因为他有一些语言上面的适应的问题，有一些文化适应上面的问题。所以呢，同学们他就发现到，我的同学有新住民的同学，他有文化适应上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开始讨论这个议题，然后就开始讨论到，就是台湾所有的新住民，他对于这个融入台湾的时候，这个文化适应的问题，会有什么样子的困难？那尤其是针对国中生而言，那他们在校园生活的适应会有什么样子的问题？所以其实这些议题一开始都是他们日常生活当中会遇到的，所以对他们而言，就是他是很贴近生活的，并不是说是一个很遥远的议题这样子。了解。那我们就想要再追问一下，因为老师提到就是国中生嘛，那我们现在知道其实在台湾的教育里面，国中生相对他的课时其实是比较有限的。那老师如何会分配他们的课时，让学生既能去理解议题，那同时又可以去产出行动呢？这样子。我觉得其实啊，DFC 它的弹性是很大的，就是说你今天孩子们的发想，他想到哪边，他可以做到哪边。就是你只要遵，就是从这个四个步骤这个学习框架，然后慢慢去做。那比如说，我今年有带一组9年级的，他们事实上是面对生活压力，可他们很特别，他们就是还是好想要去做一个 DFC 的挑战。所以呢，他们就说：“老师，我们要做。”我说：“好，那我们来做一个，就是说比较不用占用他们课余时间的一个活动这样子。”所以他们做的就是共创友善学习环境。那他们就是从，因为他们是九年级了，他们对校园生活他们是很熟悉的，所以他们先从开始看整个校园开始，然后帮学校制作危险地图，就是说校园哪些角落它是比较有危险性的，比如说缺乏监视器，或者是说下雨天很容易滑倒跌倒的地方。然后呢，从硬体的部分，然后再开始发放问卷，问很多同学是说，那你在我们学校生活这3年遇到什么样子很大的问题，然后你是需要想要其他人帮助你解决的。那他们收集这些问卷的结果之后呢，就去访问主任，
然后最后他们再用他们自己的比较擅长的英文能力，然后帮很多同学做一个双语教育的一个白板。那我觉得就是他这整个过程啊，虽然是用了一年，但是他们就是用每个礼拜一堂社团课，就是他们都没有利用课余的时间，所以那就是比较让他们可以说用这一节课然后完成一个 DFC 的挑战。那完成之后他们也非常的有成就感这样子。那如果是这是一组的，这是其中一组的状况，那另外一组比如说像是七年级，他可能就是比较多闲暇时间，那我的方法就是说在一样一个礼拜就是一节课，然后我在课堂上会带他们去思考说你们想要做什么样子的挑战，然后呢他们会回家想，然后我们来到学校之后呢就是让他们去分享，然后我们会决定题目。那决定题目之后，比如说下一节课我们决定要做的是一个问卷，那他们在课堂上他们就是发想问卷的题目，比如说一个人十题，然后呢想完之后汇整。那比如说像是发问卷啊跟同整问卷，他们都用自己的课余的零碎时间，比如说像是午休或是放学后，他们分组两个两个一组，然后自己来整理这些问卷。所以很多时候就是我在课堂上就是做一个指引，然后课后呢他们是分组然后去进行就是接下来后续的一些活动，来解决国中生其实他们时间很少的一个困扰。但是如果他们像七年级这一届，他们就很有热情，他们就是还想要做很多，比如说到社区啊去参访的一些活动，那其实我都是会很尊重他们。比如说我们找出了几个活动之后呢，然后愿意去的可以去的他们可以利用假日去，那真的没时间没办法的他也可以选择不要去。但是我的经验就是孩子们开始投入这个 DFC 挑战之后，他们就是就觉得很有冲劲很有热情，然后他们就会很想要好好去完成，他们通常都是会排除万难然后呢来参加，就是就算是课后活动他们是排除万难来参加这样子。影片的最后，我想你一定很想知道如何获得我们的这套教材。我们现在想告诉大家，这套教材我们已经寄送到全台国小的教务处了。若你也想获得一份自己的实体教材，欢迎你加入我们的 DFC 教学社群，以及参与我们在社群当中一系列的解锁活动，有关于教材的活动都在里面当中哦。那如果呢想知道活动更详细的办法以及资讯，欢迎你关注我们协会的 Facebook、Instagram 以及教学社群，在这里面都可以找到我们的资讯哦。针对今天的影片，若有任何的问题以及回馈，欢迎在影片的下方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社群哦，拜拜。